1983年成立的中华慈爱教养院，主要是提供中等度身心障碍者社区居住和生活服务。不过，院区内面的建筑物真旧啊，已经无符合安全法规。教养院打算要起新教室大楼，目前已经完成第2工程，总工程费有关也阁差7500万，希望社会大众来甲因斗相共。医生伫洗衫间处理家己的衫裤，另外一间教室是咧甲医生做饼。中华慈爱教养院照顾身心障碍者已经40多档，除了提供24点钟的照顾，嘛有日时的上课服务。但是过去上课的教室伤旧，有安全问题，教养院计划要重新起一栋大楼做教室。这栋教室大楼就是自早咧用是即个小会、小女会留来互阮用的吼，这已经超过50几年啊。啊，伊的教室吼已经老旧，啊，佫会淹水，啊，佫来伊就是公安不符合即卖的规定吼，咱敢若会使用1楼尔，吼2楼以上就袂使使用，就真正足可惜的。慈爱教养院伫去年底已经开始进行第1阶段的工程，未来新教室会有4层楼悬，计共16间教室、4间多功能空间，提供将近200位身心障碍者会当上课、复健、办活动等等。即阵工程的过渡期，上课甲过暝医生敢会当先启伫共一栋大楼。主要是讲大家会使转换的空间变少啊，即马就变成讲我只能伫我的宿舍啊甲小教室内底，所以阮就需要讲有新的教室，互阮有新的空间会使用。住宿型的机构其实较好的服务是白天甲晚上是无共的空间。咱想讲，咱若一般人，咱伫规工拢共一个所在，其实咱的生活心情就袂快乐。慈爱教养院表示，新教室大楼的总经费是1亿外，即阵也欠7500万，会拿起拿募款，希望会当拼伫2025年完工。伊嘛望社会大众多帮忙，互身心障碍者有一个安全舒适的生活空间。记者杨淑晴，中华报道。